海在左，山在右。这次西班牙北部的逛吃之旅的尾程啊，我们选择了沿阿斯图里亚斯的海岸线一路向东，回到巴斯克地区。沿途除了海风海浪做旁白，更是有热情可爱的海边小镇和传奇建筑师高迪将光与建筑融为一体，赋予生命后留下的作品。当然，更少不了的是各种令人垂涎和回味的美食。嗨，我是喜欢带你们探寻美食的肉仔肉。西班牙逛吃之旅的最后一期，我们继续出发。沿海小镇之行的第一站，我们来到了 Gomias， 这个常住人口只有2000来人的小地方啊，却藏着一些令人惊叹的宝藏。不过开启暴走模式的第一件事嘛，那必须是要填饱肚子呀。每到一个地方必点。小镇美食可从来不讲什么花里胡哨的，那就让我们从最传统的西班牙煎蛋 tortilla 开始吧。像臀切。就土豆、鸡蛋、洋葱跟西班牙腊肠就没理由不好吃啊！这东西随便搅和在一起，拿锅里把它煮熟都是好吃的。这什么味道的？这是苹果味的，苹果味。但我觉得它更像一个苹果塔。里面有苹果吗？它里面全是苹果肉，你看。哇哦，很有食欲。全是苹果肉。它是一个苹果塔跟 cheesecake 的结合体，但 cheese 少点，而且它上面还有一些 crumble。做的还蛮用心的，说实话，还有一层小焦糖，真的还可以。然后这个是蓝莓的大大的给说，你看这个就比较流心，比较像大大的给说。刚刚那个苹果实在给的太多了。这个你能吃到奶酪的香，但甜度稍稍有点高，说实话。而它的蓝莓果酱甜度也挺高的，但还不错，而且它是很丝滑的那种质感。吃饱喝足，走过古朴清静的老城区，我们呀要去寻找的是一座古堡。这是传奇的鬼才建筑师高迪年轻时的奇思妙想之作。1883年，年仅31岁的他以太阳为主题，为这座别墅赋予了生命。外立面上的向日葵和绿叶陶瓷压花砖一路延伸至塔顶，让这栋建筑融入了花海中。而房屋本身的设计和布局，让这个木头与石头组成的无机体活了过来。高迪按照主人的生活习惯，将不同功能性的房间按照日照的轨迹组织排列，好似房子本身就是一株巨大的向日葵，从早到晚都追着日光，实用且浪漫，充满着奇思妙想，非常有趣。从城堡回到小镇，市中心的广场啊，突然变得热闹起来。偶然间，我们乱入了当地的文化节。受到这个可爱又热烈的气氛感召，于是我们也可惜的是，还没玩过瘾呢，我们就不得不马不停蹄地赶往下一个地点 Santillana del Mar， 一个布满岁月的痕迹，有着西班牙最美小镇美誉的地方。唐朝时候的建筑了，这是。有鬼！我们就这样漫无目的的在历史古迹中逛着，然后意外的就走到了当地最出名的糕点店。没错，正如你们所见，这里是家修道院。不过这里呀，也同样是欧陆甜点起源和发展的重要地点。我闻到那个蛋糕的香味了，从后面飘过来。就在我还在愣神的时候啊，硕大一个盒子就被转到我面前了。哦，哇，好香啊！好大一个蛋糕嘞！车轮蛋糕印象。
啊，是个这么大的一个海绵蛋糕，了。哇，这就是我小时候吃的那种最古早的那种海绵蛋糕的味道，很香的鸡蛋味，除了鸡蛋味没有别的味道，但就有点噎人。我还是第一次体验这种买东西的方式，还蛮有意思的。而且你们知道，欧洲的修道院啊，其实是产生了非常非常多伟大的甜点的。我们说的布丁、flan、pastéis de nata， 就是佛士蛋挞、柠檬塔，跟蛋白相关的这些东西，全都是修道院做出来的。古时候这个才是最强的烘焙店，只不过现在有更专业的厨师团队、更专业的甜点这个行业出现了之后，他们才慢慢退出了历史舞台。但总之，这真的是一个非常非常有意思的经历。离开可爱的小镇，我们的最后一站驶向了海滨城市桑当代了。这里呀，有着一家面朝坎塔布里亚金色沙滩，连续22年保持米其林1星的老餐厅 El Celbal。海景。餐厅无论是装饰、餐具还有服务，都给人一种非常板正的感觉。不过美食嘛，自然还是要靠味觉来说话的。今天的侍酒师给我们推荐的是一个西班牙的本地酒，比较年轻的酒。就在酒鬼们热烈讨论选酒时，我的眼睛啊，却早就落在了推过来的硕大面包车上了。5种面包随选随吃，不过按照成年人的做法，那肯定是我全要啊。Gracias。它是刚出炉的，非常的暄软，有点像大馒头的感觉。面包种子就是我的爱。它是给了2种不同的橄榄油，浅色的那个呢，他说是口味是比较轻一些的，深色的那个呢，明显的青草的那种味道哈，要重很多。这个真的就是跟法国的米其林餐厅的文化非常非常不一样哈，法式的真的就是全是黄油或者调味黄油，而西班牙这边的、希腊的、意大利的南部地区的，更多的就都是橄榄油，有一些它还会给你配一些黑醋。第2个登场的是开胃菜。当一个个小碟被依次摆在刚刚放在一旁的装饰金树上时，别的先不讲啊，咱这排场和仪式感可算是拉满了。它是蘑菇跟那个白芸豆的泡泡，非常的清淡，说实话，你吃到一点点蘑菇的香。它烟熏茄子那个味道很浓哎，但是它只给了一点点，所以它这一瞬间在你的嘴巴里边，然后就消失掉了。那还有比较重的草本味。它用了茄子的叶子嘛。对，第一次吃那么精致的茄子。肉食爱好者应该都会喜欢。它牛肉的鲜甜味很足哈，然后上面应该是爆了一些盐渍的蛋黄，就是咸蛋黄，还是蛮遵守牛肉塔塔的那个结构的，挺有意思的。它比较有味道。Ça c'est en choix, un petit truc de maïs。哇，它这个体育虽然很鲜啊，但太咸了。它应该想办法降低一下盐度，或者要不就换大块点的面包可能会好一点。开胃菜结束，正式进入我们的套餐部分。这个看似平凡普通的番茄啊，它就给配了一点不一样的东西。它这个番茄是用什么东西稍微给它治过一下，它吸收了一点海鲜的味道在里面。白虾鲜嫩 Q 弹，带一点点烟熏的味道。然后这个是巴斯克地区的特产啊，鳗鱼仔，它把它做成了一个慕斯的这个形状。让我来混着吃一口。好咸鲜的味道，又非常的清爽，鲜上加鲜，好吃。很鲜的一道，我要用面包来蘸酱。不用多说，相信频道的老伙伴们啊，已经都懂了。这呀，就是对酱汁的最高礼仪。你这口吃了多少鳗鱼小仔？很细节哦，它整个盘子是非常非常冰的，它为了保证虾的那个鲜甜。套餐的第2道啊，又是西班牙人最爱的煎鱼。煎鱼肉的话，非常非常的新鲜，让我们来试试。有点辣，这个泡沫。对啊，是辣的呀，辣椒的嘛。有点辣哦。对啊。是辣吗？哇，
好吃啊！因为一般煎鱼肉它的血红蛋白含量是很高很高的，血味会非常重的，但它这个完全没有。它这个煎鱼肉吃的是那种介于丝鱼和青花鱼的那种感觉，肥肥的油脂非常丰厚，然后鱼味很好的被它的青椒酱掩盖了一些，提出了鲜味，很有意思。而且它青椒酱它是没有做过多处理的，很浓的辣椒味跟青草味，它有一点辣度，这个跟烧椒酱是不同的感觉，但是非常清爽，非常清爽，好吃。渐入佳境，第3道扇贝登场。整体来说非常的咸鲜，但是它有一股那个十字花科蔬菜的那个臭臭的味道，很健康的那个叶子，羽衣甘蓝，对，羽衣甘蓝，就是它那个臭臭的那个硫味在里边，我觉得稍稍有点破坏整个汤的那个鲜味。特别是我刚刚不小心把扇贝汤跟那个叶子一起入口了，我就觉得扇贝的味道全都被夺走了。我没想通它为什么要放那个蔬菜叶子，就是可能是这个锅西豆这个汤可能在西班牙的本土的做法，它就是会加那个甘蓝吧。经过上一道扇贝的意难平啊，接下来的每日鱼货，我是真的希望他能找回些场子。微微有点碳烤味，安康鱼的那种 Q 弹多汁，它做出来了，还是不错的。但我觉得它这个酱，它如果是换成它刚刚青椒泡沫那个酱的话，我会更喜欢。吃到夜深，我们的收尾主菜黑猪肉可算是上来了。这是韩国泡菜酱汁，感觉泡菜不是自己发酵的，味道稍稍有点怪。哦，黑猪肉，它真的是黑的吗？为什么它表面是黑的？它外面包的是一层香料，它是有点类似于德州烤肉的那种做法，但是切开你就能够闻到浓浓的那股肉香。哇，好香啊！我天！哇，它这个黑猪肉的嫩度跟鸡肩脂肪的那种香味不谈了，外面包裹的那层香料很好的给这个猪肉做到了去腥提鲜，你能吃得到有胡椒，有一点点香菜籽，然后肉桂、八角混合的那种熏肉的那种腌料，然后加上炭火的那个香味。但我觉得还是那个问题，跟他做的安康鱼的是同一个类型的问题啊，就是它本身对肉的处理的方式非常非常的好，肉的熟度也煎的做得非常非常好，但它的酱汁呢稍稍弱了一点。西班牙确实没有法国人那么擅长做酱汁吧，这一块还是法国人拿捏的死死的。终于还是到了咱们频道的舒适区甜点了。我还在说啊，什么都挺好的，就它这个餐具舌头型的餐具有点怪怪的。其实他是想说，你要把这个球放在你舌头的这个位置去感受它的味觉。让我们来试试啊。我是煮的是这按照他那个说法，你把那个球放在舌根的位置之后，很薄的一层白巧克力，它会瞬间的化开，化开之后，它里边包裹的 tequila 跟柠檬汁儿就会爆出来，然后那个味道会一下涌到你的口腔跟喉咙里边，那一下是非常清爽的，非常爽的，而且它的 tequila 酒量给的不是很多，没有很呛，这体验还蛮有意思的。蛮有意思的。清爽的小点将我们的味蕾重置，甜点第2道紧随其后。它的顶上是一个青苹果冰淇淋，然后下面垫的是一个苹果肉跟肉桂卷成的一个千层卷一样的东西，再下面它垫的是甜玉米卡士达酱做的一个基底，然后最后它浇上了一点点酸角的那个汁儿，就它整体的那个甜酸味配合的还蛮好的。但我觉得玉米好像不是很必要出现的感觉，它换成焦糖什么的，它味道表现会更棒一点。但整体我觉得还不错这个甜点就它是有层次、有味道搭配、有认真在做的一个甜点。作为最后一道收尾啊，那自然是少不了西班牙北部的特产芝士蛋糕了。很绵密，很有奶酪发酵的那种香味，这很有冰淇淋版的巴斯克蛋糕的感觉。我喜欢这个，它给到的一点点那种黄油烤的那种脆粒，加上它的那个cheese的风味，跟它的那个焦糖脆壳配起来，真的就跟巴斯克蛋糕的那种风味感觉很像。然后它又是冰的那种入口即化的很绵密的感觉，好吃。最后咱们这一顿一行4人一共是吃了454欧。Tasting menu 每一位是106，算上各种小点和开胃菜的话，一共是15道菜。不知道你们觉得值还是不值呢？弹幕留言评论告诉我吧。
简单做个总结吧。我一开始在吃开胃菜的时候呢，我觉得有一点没有那么到位，然后后面是主菜海鲜的第一道跟第二道，就是番茄白虾配鳗鱼子酱，还有那个煎鱼，让我有一种渐入佳境的感觉了。我真的是非常非常喜欢那2道菜的调味跟它对鱼的处理方式啊，包括后面的安康鱼和伊比利亚黑猪，它的处理方式我都非常的喜欢。但酱汁确实是他们的缺点，没得说。然后甜点收尾呢，非常好的发挥了他们的地区优势。总的来讲，还是让我非常开心的一餐，且性价比觉得还不错的一餐吧。毕竟是20几年米其林的老招牌，还是有东西在的。大致就是这样。好啦，咱们的西班牙逛吃之旅也终于迎来了尾声。不知道你们最喜欢的是哪一部分呢？欢迎弹幕留言评论告诉我，也非常欢迎你们把这个系列转发给你身边喜欢逛吃的朋友们。旅行啊，对于我们而言，就是去感受和体验不同的文化和美食，而这一次的巴斯克之行，就真实的拓宽了我们的世界模型。也非常开心能和你们分享和重温这段经历，看到你们在评论区和弹幕的讨论啊，也让我们更加的期待下一次的逛吃之旅。对了，我们的可颂系列卫衣已经上线啦，你们可以在我的小店中找到它们，也非常感谢大家的支持。如果你还喜欢这期视频的话，请记得一定要帮我点赞、转发、投币、收藏，一键3连。如果你还想跟我一起去探索和制作更多的美食，那么请你一定要记得关注和订阅我的频道。咱们这一次的逛吃之旅就先这样，期待下一次和你们再见 ，Peace out。